邓佩丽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从小爸妈总给予我们最好的，尽全力支持保护我们，如今你们的四个小宝贝已经逐渐长大成人，也该是我们守护你们的时候了。希望今年能够带你们去个小旅行享享福。 Daddy 妈咪，我们永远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爱爸妈99。